养猫是一项需要仔细考虑和准备的任务。以下是一些建议，帮助您在养猫之前做好准备。1. 了解猫的需求，猫是有自己特殊需求的动物，了解它们的行为、饮食、卫生和医疗需求是很重要的。猫是独立的动物，但它们也需要关爱和陪伴。2. 选择合适的猫种，不同的猫种有不同的性格和需求，有些猫品种可能对家庭生活更适应，而有些可能更适合单身或老年人。3. 提供必须的设备，购买一只猫之前，确保您有猫砂盆、猫砂、食物和水碗、猫玩具、猫抓板等基本设备，这样可以确保猫在新环境中感到舒适。4. 照顾健康，确保您的猫进行定期的兽医检查，接受必要的疫苗和预防措施。如果您的猫不是绝育的，您可能需要考虑这个选择，以防止无控制的繁殖。5. 提供合适的食物，选择适合猫年龄、体重和健康状况的高质量猫粮。猫需要一种均衡的饮食来保持健康。6. 创建安全的家居环境，确保您的家中没有对猫构成危险的物质，如有毒植物、小物件等。提供猫儿童具有安全感的地方，例如猫树或窝。7. 时间和精力，养猫需要时间和精力的投入，请确保您有足够的时间来陪伴和照顾您的猫，以及为其提供适当的关注。8. 了解行为问题，理解猫的行为，包括可能的问题行为，如抓挠家具、缺乏卫生等，提前了解并准备应对策略。9. 考虑其他宠物和家庭成员，如果您已经有其他宠物或家庭成员，确保它们与新的猫相处融洽。10. 购买猫保险，考虑购买猫保险，以便在猫生病或受伤时能够负担得起医疗费用。养猫需要耐心和责任心，确保您做好了准备，并能够为猫提供一个健康、安全和幸福的生活环境。